他说：“哎呀，没关系的，我们的政党初出麻疹，你都得贵哦，你是猛暴性肝炎，可以快要写遗嘱了，好不好？快挂了。哦”不是麻疹而已。哪里是麻疹啊？而且有三只猫，你知道？大肥猫，这个你是视察猫，那谁给视察猫饲料？是那些领不到钱的流浪猫，你知道？我跟你讲，医生啊，医生你赚多少钱？胡说！你跟陈佩琪医生是赚不到钱的医生。原因来看，如果你是内科不开刀，赚15到20万。嗯。你开刀的话，30到70万，没有多少钱啊。好，第二，你真的是因为选举发财，你的钱不绝对不是医生赚来的，是选举赚来的。他2018要连任，他是不是说没钱，还跟他爸借2000万？我请问你，2018到今年，你几亿怎么来的？你回答我啊，你同不同意？我这样一讲，观众都听懂了。2018是没钱的嘛？那现在归给管，给很讨厌嘛？多少绿的朋友帮他募款，那钱有没有登记？你到底赚了多少钱？我如果去告他一条那个公务员财产来源不明罪，他根本没有办法解释。阿北真的开始倒大霉。我认为钱已经被那个他老婆搞定了。他我搞定钱，你老公坐不坐牢有什么关系？我是弃科保摇，摇他儿子，你知道吗？我把我儿子保住，我把我房子保住，然后你敢动黄珊珊，黄珊珊咬你。你尸骨无存啊，你还在那边逞什么强？现在赶快认罪协商，什么都承认，我真的错了。他到时候就会说周小平冰床拿来，我就躺一躺。好，我们看到了国民党议员里面比较没有放暑假的，大概就周小平了。是是，你已经告柯文哲好几趟了哈。告四趟了，现在到底哪一个比较可能成案啊？讲半天，现在很多绿的支持者都觉得说，公规包打钢工啊，加老累，这个好像没几个能办成的、啊。没有、啊，现在连房子，我看上亿的豪宅，我犯法了吗？我只有看，我又没有真的买。你真的有犯法，有这个，如果真的买就犯法。我跟你讲，真的，我跟你讲哈，他说，哎呀，没关系的，我们的政党初出麻疹。你都得贵哦，你是猛暴性肝炎，可以快要写遗嘱了，好不好？快挂了。哦、不是麻疹而已。哪里是麻疹啊？而且有三只猫，你知道？那个大肥猫，啊、哦，然后这个你是视察猫，那谁给视察猫饲料？是那些领不到钱的流浪猫，你知道？你说那些基层很惨啊，哎，答应别人给人家钱怎么不给啊？嗯。好，再拉回来，我看。哎，你反应不错嘛，三猫就出来了。三猫出来，我跟你讲啊、哦，他记忆力真的减退，他除了得了猛暴性肝炎了，他说。哎、不是今天新闻不是整天在骂那个吗？曲棍球，曲棍球跟王世坚跟韩国瑜有什么关系？曲棍球是林昌敏跟段宜康，好不好？你头昏的你啊！你回想一下，有吗？我没讲错吧？我知道是段宜康的事，跟林昌敏。我想说韩国瑜有讲这个吗？啊、没有啦，他人记错是段宜康跟那个林昌敏，国民党的以前彰化立委呛赌嘛？哎，不是王世坚跟韩国瑜，这头脑都昏了。对啊，我在节目跟他呛赌了，呛赌，不仅猛暴性肝炎，还脑部缺氧，缺氧，完全缺氧。我在你节目呛赌哈，他没起诉，我不知道滚钉床。对，那起诉他滚钉床好不好？起诉你赶快去问柯文哲，要敢不敢？起诉你要不要滚钉床？要不要滚钉床嘛？我就跟他呛赌。先滚钉床，再到101高空弹跳，好不好？这个钉床我来钉。大家都得会，还有几个钉子。我跟你讲，都很夸张哦。他这个钱、哦、我讲大水库给你听哈、哦。今天我们一般投资就333嘛，就是三等份，三分之一拿来定存嘛，三分之一拿来弄股票投资嘛，然后三分之一是买房子。他看那么多房子啊、哦，手上没有5亿现金，怎么敢这样子的霸气跟土豪一样去看房子？你看呢、哦？鼎和园2.7亿，然后元力金那个精英什么元力什么，那个1.2亿，对不对？对对。一粒群英1.2亿，看小宅，看办公室，加起来多少钱？加起来是35亿耶！开玩笑，你到底有多少钱啊？我分析他钱怎么来哈、啊？第一个，他收入是不是4亿？啊，然后支出3.4亿，我认为哈、啊，不超过1亿，都是灌假账嘛，对不对？那4亿减1亿，就是第一笔钱就3亿哦，第二笔钱有1.2亿，你三分之一捐给民众党，你还有8000万。第三笔钱木可卖了几千万，那些小物啊、嗯，然后现金给你的，他的钱我根本没有办法算，你知道吗？选举发钱进来，货出去，木可货出去，柯P发大财，你知道吧？嗯、我跟你讲，这个真的就跟韩国瑜有关系的，没有错。可以接韩国瑜的梗哦。我跟你讲啊，医生你赚多少钱？胡说！你跟陈佩琪医生是赚不到钱的医生。我再跟你讲，医生哦，连医来看。如果你是内科不开刀，赚15到20万。你开刀的话，30到70万，就是名义开刀就70万。你今天如果你每年赚70万，陈佩琪每年赚10几20万，我也认了。
好，这第一件事没有赚那么多钱，不要吹牛，因为它是小儿科嘛，对嘛，内科嘛，那没有多少钱啊。好，第二，那你今天你真的是因为选举发财，你的钱不绝对不是医生赚来的，是选举赚来的。他还记不记得他2018要连任，他是不是说没钱，还跟他爸借2000万？后来你把。你用房子贷款，他用30块把钱还掉，我没有意见。其实那个时候就是给。我请问你，2018到今年，你几亿怎么来的？你回答我啊。嗯。你同不同意？我这样一讲，观众都听懂了。2018是没钱的嘛？没有。对，他都给归给拐。给很讨厌嘛？多少绿的朋友帮他募款，那钱有没有增进？这几年你到底赚了多少钱？我如果去告他一条那个公务员财产来源不明罪，他根本没有办法解释，你知道吗？你看他后两年从那个大巨蛋重桥，然后金华城四北科，任何跟财团勾结做最肮脏的事，伤害国民党，伤害那个台北市最深的事情，通通都是他干的事。哎，五亿能藏在哪里？如果你认为他有五亿的话，听说不是检察官说在查，听说检察官最近找了一些这个比特币的专家在研究洗钱，比特币怎么洗。现在为了查他的钱，都连比特币上课都要开了。因为本来中股对不对是最凶的，姓唐的检察官来领军嘛。嗯，那因为现在不是什么案子，是以他为核心，他是细胞核，从财产不明，从这个政治现金、金华城，然后北四科全部环绕他。嗯，那因为他的案子太多太复杂，所以中股来不及，爱股也并进去了。只为了查柯文哲，嗯，所以你看，有一次彭振声去的时候，啊，去的时候回家回答这个金华城，可是也顺便问他四北哥，嗯，四北哥，所以这个案子全力的地检署，然后王俊立检察长全力在办这个事情，那几亿哪里来的？谁捐给你的？谁捐给你现金？吴子嘉不是讲随便讲一条，吴子嘉不是说有一个代法修行的老人家。那个，然后就给他1000万吗？嗯，哎，对啊，所以这些钱你要讲清楚。而且要选总统，绝对不止一个人，绝对不止啦，是这样子。还有很多嘛，还有就是蓝白合有希望的时候，是不是？当然，很多钱都跑出来了。拿那个求真民调哈，求真民调去募款啊，这个侯老三只能吃便当，你给他捐钱给我，我才敢打败赖清德。那后来合有这条开始要合了，那更募款就更厉害，更容易了嘛，有机会赢嘛。那我最后我要讲他们的夫妻的手法哈。4月8号是被监察院推荐，差了几千万，监察院怎么就你重新弄啊？从那时候开始哦，这对夫妻恶从胆边生啊，怎么样？就开始去弄那个制药公司，嗯，5月16日成立，大概要搞一个月嘛，这商业登记，然后开始从4月、5月、6月、7月，是不是在看房子？有没有？他前路戴维安，我看柯文哲哈的倒，我看人是这样子哦，福无双至，祸不单行啊，阿北真的开始倒大霉。嗯，我认为钱已经被那个他老婆搞定了。他我搞定钱，你老公坐不坐牢有什么关系？我是弃科保姚，姚他儿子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跟你讲，如果他不要他也是很正常的事情啊。这个陈佩琪啊，哦，所以好，你等着看。所以你有没有想过这个大难来时各自飞吧？我把我儿子保住，我把我房子保住比较对，每个人都有利益嘛。好，那今天你会被你老婆，如果老婆坏一点这样对待你，那然后你敢动黄珊珊，黄珊珊咬你。你尸骨无存啊，你还里面逞什么强？现在赶快认罪协商，什么都承认我真的错了。他到时候就会说周小平丁床拿来，我就打一打。哎、欸，你这招很狠哎、欸！不，我讲的你好像检察官办案先恐吓他一顿哎、欸，他腿都软了。人情是，我跟你讲啦，这个什么？我老婆会离开我，因为钱都在他那边。珊珊会背弃我，会背弃他。我讲我是他老婆，我也离开他，好不好？是不是？兄弟会出卖他，同学会出卖他。因为那个罪太重了，那么怎么顾不是不爱他，顾不了老公了嘛？我只能顾我的房子跟钱跟儿子嘛。那黄珊珊顾我的立委嘛，我不能没有立委嘛。那李文忠顾我不要被收押禁见，大家都要顾自己哎，谁顾阿贝？什么时候？我认为什么时候会看到这个下场？众叛亲离，大概2个月之内吧，我觉得。没有2个月，你滚钉床啊！我跟他呛赌滚钉床，对。